哇，我数错了啊！直接上手，好吃。一共是24小时可以看到物流信息。一共是5包调料，2包辣油包，2包酱包，1包芝麻包。满满一份啊！对，分量很足，而且真的牛堡乳、牛百叶没有拼接合成，不是魔芋做的，你可以用去检测啊。QQ 弹弹脆脆不腥。这个碗没有甜味，宝宝，为什么肉是便宜？没有佣金。正宗四川成都发货，她男朋友的地方，她男朋友老家，四川成都发货。我都不想卖。对他们，说实话都没有什么激情，但是好吃啊，我想卖啊。微波炉，公它不用加热，公它加热就不脆了啊。卖这个我都没有提成，还让我吃，他都不想吃。因为这个佣金就几毛钱，1块钱，2块钱有1块钱。没有盒子，盒子羊毛出在羊身上，宝宝，就用这个袋子，盒子还沾秤，你知道吧？你买别人4包毛肚1包公菜，用个盒子，1050克，盒子也包含在内，这个袋子它不沾秤。到手1300克。嫩嫩的，它会不会凝固？还好吧，不会。天气太冷，它应该会啊。胃口比较小的宝宝可以分成2餐吃，因为它的调料包是有2份调料包，几包料，2包酱包，2包辣油包，1包芝麻包，可以分成2顿吃。胃口小的话，那一顿的话只划到10块。公菜不好吃是不是？你尝一下我的这个毛肚公菜，我非常非常推荐，因为我吃的毛肚吃了10几家，肯定是比你们吃的多啊。他们家好吃了，2毫米几，29.9块，买了，退了别人家的，买了我家的，谢谢我优这个优。鲜香麻辣，正宗四川钵钵鸡的味道，看着还有好油，你可以不用加那么多油。看看，不会很辣，香大于辣啊！谢谢玫瑰啊，谢谢蒋元宝宝。没有甜味，放心。能分开2份吗？对，3包毛肚，1包公菜，1个酱包，1个辣油包，做1份啊。对，可以分成2份。对，你可以拿，都是独立包装嘛。我这个不会啊，蒜皮。我这个不会把酱都撒出来啊。公菜以前吃过别的什么没有味道，我这个好吃啊。这个毛肚好，铁锤妹妹。鸡爪子。铁锤妹妹。这个毛肚一点都不腥，鸡爪过年也不休息。铁锤妹妹是在这里买的吗？铁锤妹妹。他问我，他之前买过别人家的，他问我这个毛肚行不行？你回答，这家毛肚行不行？行。要是你觉得不好吃，你可以喷啊，正好这个品牌方在里面。这个好吃，太气人了。这个还有最后的3单，我过了吧？可能鸡爪吧，还有3单，6包毛肚，2包公菜，不好吃你来骂死我！你相信我的口味，我比较刁，因为我们家以前开饭馆的，知道吗？我口感比较刁的啊，川菜、湘菜、粤菜、湖北菜我都喜欢吃，我都吃过，拿走吧，我下场再吃，好吃。小助理这性格，你能一天爱他10次？哎呀，我天，你真是个博爱的人呐、他太硬了是吧？哦，好的，你也喜欢啊？好。是不是鸡爪佣金高？老想吃鸡爪，不是，因为现在天气冷，鸡爪好卖，知道吧？那个毛肚公菜，有的人觉得它不好出单。因为我直播间需要一个爆品，这个回购率高，然后它有机制猛烈。鸡爪卖这么便宜，你觉得能够？而且这个，哎呀，就是现在卖鸡爪人多，别人直播间卖50多，这个我卖39.8，一样的东西，所以说我想多卖一些它。不是它佣金高，如果佣金高我要赚米子，我就卖50多了；如果佣金高我要赚米子，我就不会做这个机制了，懂吗？它佣金不高。